这么热的天，就是要吹空调才惬意。谁扔的臭袜子？救命啊！谁来救救我？有人在家吗？救我！天哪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我家的空调它吹垃圾！天哪，空调竟然会吹垃圾出来！我们快看看是什么情况。家务小能手，烦恼都带走。先把空调断电吧。我们去看看空调外机，应该是那里的问题。啊！天哪，空调外机怎么这么脏？我们快清理一下吧。拆开来看看风扇吧。这里也好脏，好多垃圾。将风扇清洗干净。搞定！给生锈的地方补一下漆。太棒了！我们回去看看里面吧。把空调盖子打开吧。看来真的堆积了不少垃圾呢。滤网好脏，换个新的吧。现在空调终于清洗干净了。最后，来把这些垃圾收走吧。好耶，清理完成！谢谢你们！一定要记得定期清理空调哦，不然吹出来的风会很脏的。好的，我知道了。